自己班带来的我们老师编曲编词的拢是为着你啦，我们掌声来欢迎我们的自己班。那这个自理班呢，是在我们自理大学里面老师所教的一个班哈。那听说这一班的那个人才济济啊，所以这首歌呢是老师的成名曲，对不对？所以才让你们来演唱的，所以大家好好把握这个机会，放轻松，把它想成这个舞台就是我的金曲的典礼，把它想成这样子，大家放轻松，准备来表演这首《拢是为着你》啦。
对不对？那要唱这首歌哦，有没有感觉？就是又要有一点甜甜的感觉，又要有一点心酸的感觉，反正总之就是酸甜苦辣都一起啊，哦，所以要把这个歌描述得很好，说真的有时候又不容易，但是我发现哎，听他们素人唱哎，跟李佳又差不多，对不对？所以我觉得歌唱真的是可以透过学习去让自己唱得更好的。接下来